是金门土生土长的金门人，我先生是北京人。七年级生王林在金门念完高中，到台北读大学，热衷参与社会议题，曾拍过纪录片，过程中发现对家乡很陌生，决定回到金门和朋友创办在地选物入口平台。金门人可能都不太知道，金门是全台湾最大的昆布养殖场。开在金城民族路热闹早市旁的店面，搜罗了金门各地小农产品、水产干货和文创小物。王林卖产品，也说故事。金门的菌种呢，坐落在不同的位置，那特定的菌种有特定的颜色。团队办的体验行程会带游客走进老街聚落，认识菌管时代下的金门生意经。但能和王林一样顺利返乡发展事业的金门年轻人并不多，因为左右两旁的台北和厦门更具吸引力，有很多惠台政策，所以当时其实小三通还没有断掉的时候，有非常多的年轻人或者是金门的二代，他们会觉得哎，我们可以把金门当一个跳板，我们可以常常过去那边。地利之便不只让金门与大陆经济互动活络，加上语言文化相近，婚姻上也发展出和台湾本岛非常不同的情况。如果以行政院主计处统计数据来算，2022年金门涉及人数约14万，但常住人口只有大约5万。当地平均每15户家庭就有1户是由新住民组成，其中大陆配偶最多，占比超过80%。我其实跟中国大陆的关系不会只有北京，还有厦门那边。我有朋友是在厦门那边做电影，叫做做影展的，对，所以其实我们本来就已经有很多来往。金门与大陆多年来累积深厚的互动，民间早就视彼此为后花园。这一块啊，一半立体哎，这个图案好像一个人骑一个马，那个拿一个马鞭。金门董先生收藏超过1000颗石头，家里摆不下，干脆陈列在聚落风水池。近来他除了忙着照顾宝贝石头，心中挂念的还有厦门房产。我现在这个是一层了，但是我家到上面了，已经楼中楼了。每次回厦门的时候，也会去看一下自己的房子。对啊，过几天我就要去了，我就反正要去都搬个动车就到了，很方便的。30年前的金门人大多是拎着现金到厦门置产，当时一瓶只要4万台币，现在至少涨到24万。很多经历过823炮战的金门人，现在都能靠着厦门投资的房产收租过退休生活。有一次一发炮弹刚刚打到我们洞里面，轰一吹进去，人全部都倒掉，太恐怖了，太恐怖了。那你看，里面没有看那个断手断脚的哦。战争的恐惧烙印在脑海，但对岸的建设情况也看在眼里。这大陆的进步太快了，因为这边在做高速公路，那边在建设，哇，的突飞猛进，那就是我们金门，你看十年都是这样子。所以我们这边的金门的心思就是我们早一点给他管，早一点好。对着箭头，董先生对曾经害怕的敌国给予高度认同。回到金门街头看，一栋又一栋的新建案，吸引的也不是在地人。这个建案就开价就破40。金门金城精华地段房价节节攀升，堪比6都。随着金门大桥通车、小三通复航，还有麦当劳宣布插旗，又为金门带来新一波房市热潮。金宁乡2022年华夏成交单价平均24万，比前一年涨了29%。台商哦，他游走两岸，那他会觉得说，哎，来金门买一个中继站哦，有时候过去厦门，顺便来金门哦住个一天。大陆官方积极推动小三通、新四通，营造金厦共同生活圈，让金门长期被贴上大陆用来融合促统的标签。觉得自己是中国人的这个长辈，他是一种，那可能这样子的人数会蛮多的。那我相信金门有非常多的年轻人学习到的知识，或者是18岁以后离开，你到台湾去，你跟台湾这边有一些互动连接，认同上可能会更倾向台湾一些。但金门新世代价值观和认同光谱不再铁板一块。 TVBS 新闻张志明、李敏珍金门采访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